大家特别的不舍。突然就有学生说，老师我给您磕个头吧。还没等我反应过来，就有了视频中几个男生磕头的一幕，每人发了一个小红包。媒体报道，网友热议，美国 Sora 您听到墙外的声音。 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齐啸天。流浪地球2的续集流浪气球在这周末霸屏了美国媒体和中国社交媒体。我们今天来更新一下这场好莱坞电影一般的真实戏剧。美军担心在美国大陆击落气球有损害平民的生命和财产的风险，所以一直让气球飞了几天。上周老胡安纳不住在2月5号发推说，美军击落失控的中国平流层飞艇对美军来说并非易事，美军在最终这样做之前需要尝试各种方法，所以最好让气球自己飞出美国。老胡上午发推，美军下午就在流浪气球飞出美国领海前给击落了。华尔街日报Jonathan Cheng报道，国防部官员说，一架美国 F-22 猛禽喷气式战斗机在美国领海内的南卡罗来纳州海岸用一枚 AIM-9X 响尾蛇导弹击落了气球。喷气式战斗机在气球下方58000英尺的高度飞行。下面我们来看看气球被击落的视频。气球被击落了，这场戏就差不多看完了。不过观众朋友们肯定还有一些问题，包括这气球在美国大陆上空游荡了几天，它到底偷窥到了些啥？中国都有卫星技术了，为什么还要用冷战时期的监控方式？ CNN 对此做出了分析，他的一篇文章说，美国官员表示，气球的飞行路线于周四首次在蒙大拿州上空被发现，可能会飞越一些敏感地点，并表示他们正在采取措施防止外国情报收集。但不太清楚的是，为什么中国想要使用间谍气球而不是卫星来收集信息？一位美国国防官员说，这不是第一次在美国上空发现中国气球，但这似乎与以往不同。这次气球似乎停留了更长时间，而且比以前更明显。冷战初期，有些国家会用气球来做间谍行动，美国也曾使用了数百个气球来监视对手。但随着现代卫星技术的出现，可以从太空收集飞越情报数据，监视气球的使用已经过时了。微电子科技的发展意味着气球这种浮动情报平台可能作为现代间谍工具卷土重来。前澳大利亚皇家空军军官 Peter Layton 说，现在可以通过减轻重量来增加气球的有效载荷，因此气球可以更小、更便宜且更容易发射。美国企业研究所印太防御政策专家 Blake Herzinger 表示，尽管气球速度很慢，却不容易被发现，它们的特征非常低且排放量低至零，因此难用传统的情况战来识别它。另外，气球可以做一些卫星做不到的事情。天基卫星监控系统非常出色，但它们的轨道动力学更容易被预测。气球的一个优点是可以使用基载计算机操纵它们，并且可以在有限的范围内上下移动，从而利用不同高度的气流改变飞行的方向和速度。流浪气球事件发生后，中方的辩解和回应中首先强调的是这是一个民用飞艇，另外就是气球因不可抗力而失控误入美国领空。英国广播公司 BBC 分析了气球的飞行轨迹，用数据和事实来查证气球到底是不是失控误入美国的。文章说，气象学家 Simon King 说，在中国和北美之间的太平洋区域，盛行风属于西风，也就是说风向是从西往东。最近一段时间，在9000到1万米高空以上的这一太平洋区域，其风速为每小时240公里或以上。在这一区域，这一风速并不反常。大多数气象气球达到10万英尺高度后，几个小时后就会散架，其装备通过降落伞方式落到地球。对一个气象气球来说，像这样能高空坚持的数天很少见。那么，流浪气球的航线可以被跟踪吗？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气象学家 Dan Satterfield 用风速和风向估算了间谍气球的轨迹。他使用的是一种对14000米以上的气流进行分析的数学模型。他根据气流数据推测出这个气球可能的飞行轨迹是从中国中部地区开始的。Satterfield 说，这并非监控气球的实际飞行轨迹，而是根据美国政府机构海洋和大气管理局的数学模型进行分析得出的结果。
如果流浪气球不是意外进入美国，那么它到底在监控什么呢？CNN 报道，前空军 Peter Layton 称，疑似中国间谍气球可能正在收集美国通信系统和雷达的信息。一些系统使用极高的频率，范围很短，可以被大气吸收，并且受地球曲率的影响很强。对于这种特定信息的技术收集，气球可能是比卫星更好的收集方式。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军事分析师、美国退役空军上校 Cedric Layton 也表达了同样的看法，说他们可能正在获取电子信号情报，换句话说，他们正在查看我们的手机流量、我们的无线电流量。分析人士还指出，蒙大拿州和附近的州是美国洲际导弹发射井和战略轰炸基地的所在地，并且气球收集的情报数据有可能可以通过卫星链路实时传回中国。美国官员表示，他们已采取行动确保气球无法收集任何敏感数据。如果美国将气球降落在其领土内，那么气球可能会泄露一些秘密。既然气球已经被美军击落，并且美国海军正在气球坠落的区域打捞气球残骸，那么水落石出的日子可能离现在不久了。在调查结果公布前，就中国政府解释的两个理由，一是民用飞艇，二是失控误入美国。各位观众朋友们，你们有什么看法？请在评论区里留言。两周前，美国政府公布他们发现中国国有企业帮助俄罗斯进行战争的证据，不过没有暴露其中的细节。今天，《华尔街日报》的独家报道利用查阅比对外贸数据中详细的交易信息，证实了中国通过出口军事装备和战斗机零件直接参与俄乌战争的事实。我们来看看他们的报道。报道说，华尔街日报对俄罗斯海关数据的审查显示，中国正在提供莫斯科军方在乌克兰发动战争所需的技术，尽管存在国际制裁和出口管制红线。海关记录显示，中国国有国防公司向受制裁的俄罗斯国有国防公司运送导航设备、电子干扰技术和喷气式战斗机部件。这只是俄罗斯在去年入侵后进口的数万批军民两用商品中的一小部分。记录显示，大部分军民两用货物都来自中国。在本周末，国务卿布林肯访问北京期间，中国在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战争时对俄罗斯的支持本应列入讨论议程。在流浪气球事件后，该行程于周五无限期推迟。虽然俄罗斯有能力在国内生产其大部分基本军事需求，但它严重依赖进口现代战争必不可少的军民两用技术，例如半导体。西方官员表示，去年二月份对这类科技发起的制裁会削弱该国的战争能力。但海关和企业记录显示，俄罗斯仍然能够进口这些技术，而且中国国有和私营企业是军民两用技术的产品的主要出口商。美国官员称，这些商品尤其令人担忧。中国国有国防公司保利科技有限公司于2022年8月31日向俄罗斯国有军事进出口公司运送了用于 M17 军用运输直升机的导航设备。当月早些时候，中国电子公司福建南安宝丰电子有限公司通过一家乌兹别克斯坦国有国防公司向俄罗斯军事出口公司提供了用于 RB531BE 军用车辆的伸缩天线，用于通信干扰。10月24日，中国国有飞机公司中航国际投股公司向受制裁的俄罗斯国有国防巨头 Rostec 的子公司运送了价值120万美元的苏-35喷气式战斗机零部件。记录还显示，在实施制裁和出口管制后，中国大疆无人机运往俄罗斯。军事分析人士说，俄罗斯军队正在使用这些无人机来定位和监视乌克兰军队，然后用大炮瞄准他们。根据海关记录，其中一些无人机由中国零售商直接交付给俄罗斯经销商，但其他大疆无人机通过阿拉伯联合酋长国运转。相关的中国企业要不然没有做出回应，要不然说自己不知情，或者说有第三者非法使用其公司的名义去卖货。大家觉得这些企业在说真话吗？西方国家会因此做出什么行动？再加上流浪地球，中美关系是不是没有翻身的机会了？中国这样表里不一、助纣为虐，会不会招致西方国家像制裁俄罗斯一样的经济制裁呢？请在评论区里留言。过去这段时间，每周都会有中国企业被制裁的消息。上周是华为被补一刀，这周一家中国监控技术公司补中兴、华为的后尘，因为利用美国技术和伊朗的做交易而面临断供制裁。我们来看看相关的报道。
华尔街日报记者 Lisa 连说，美国正在处于讨论针对中国监控公司向伊朗安全部队销售产品实施新制裁的高级阶段。人权组织表示，随着去年示威活动的增加，伊朗警方已经开始结合便衣警察使用高科技监控技术来应对抗议活动。在国家电视台上，德黑兰警方经常展示使用网络监控摄像头识别、跟踪和逮捕示威者。最近，伊朗安全部队表示，他们计划使用此类技术和人工智能来检测和惩罚不戴面纱的女性。事实证明，大部分此类监控设备都来自中国制造商，尤其是一家名为天地伟业技术有限公司。天地伟业与海康威视和大华这两家中国最大的监控公司非常相似。天地伟业销售从闭路电视摄像机到后端数据分析设备的所有产品，例如网络录像机和视频管理系统。天地伟业的伊朗经销商表示，其平台将摄像头与面部识别和其他数据分析相结合，以出售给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和另一个准军事组织 Basji 的部队，两者都严厉镇压街头抗议活动。伊朗政府尚未公开承认购买了中国监控设备。即便如此，中国海关数据显示，去年9月，一名年轻女子在道德警察的拘留中死亡，引发大规模抗议后，向伊朗出口的录像设备数量激增。中国海关官方数据显示，2022年对伊朗的出口额，在中国监控系统常用的一个海关类别，其他视频录制和复制设备下增长了一倍多，达到8920万元人民币。这只是一部分。不同的监控公司使用各种定义代码标记其出口产品，通常是为了支付最低的税款，使真实数字难以治标。美国国务院和财政部正在考虑就人权问题对天地伟业实施更严厉的制裁。他们还在调查浙江宇视科技有限公司。与天地伟业一样，宇视拥有伊朗经销商、销售人员，并积极推销其监控工具。大家说，既然这些企业都已经看到了华为的潜力，那么他们为什么还犯同样的错误？只是为了金钱利益，还是有其他的动力？请把你们的看法写到评论区里。下面我们进入荒诞照片环节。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在流浪气球被发现的时候转发了这张小熊维尼抓住绿气球的照片。蓬佩奥发的照片比较卡通，艺术家巴丢草提高了这个段子的艺术水准，发布了他的作品。悬挂在气球上的维尼小熊正在用望远镜看着大大的白头鹰。历史学者张立凡发推说，中美关系如同大小二球。照片里的文字说，始于乒乓，终于气球，用二球来形容近代以来的中美关系。当年乒乓外交让美中建交，也可能因为气球事件而断交。一位推特网友说，50年前小球推动大球，联美抗俄，50年后气球流浪地球，联俄抗美。西雅图太空针电视塔的推特账号发推说，我一生等待的就是中国的这颗气球。原来太空针等待了一生，就是为了扎破流浪气球啊。中国人权律师陈建刚转发了这张照片说，一个村支书年收入就可以约28万毛币，即便黎民吃糠吃树皮，中共官员也饿不着。各位观众朋友们，一个村里的老百姓平均年收入会是多少？比村支书差多少？请在评论区里留言。这位推特网友转发了宣传部的作品，图片里说，天就是党和政府。这也太直接了吧，都没绕圈，直接说共产党就是上帝。最后，大翻译运动官方推特账号发了中国儿童故事书的寓人故事。故事写，雄鸡说，主人真没用，我那么多老婆，喜欢谁就和谁亲近，主人却连一个老婆也管不住。这话被农夫听到了，他把老婆关进屋里打到他求饶，之后两人和好如初，就像什么事儿也没发生一样。书里的总结就是，如果农夫的老婆不是那么霸道，也就不会受皮肉之苦了。我去，这是在教育小孩们什么呀？家暴就是解决问题的方式，只有男的可以霸道，女的就不能霸道，还是有很多的老婆比只有一个老婆好？各位观众朋友们，你们说呢？现在我们进入本栏目的网友互动环节，让我们看看上期节目网友们有哪些有才的评论。网友 Abelin Lai 回应了知乎网友的评论说，他说的第5点是只想保全自己和家人，
在强大的981欲望推动下，你有能力保全自己和子女不失踪吗？22年初一的铁链，年终几串烧烤，年底一根鞋带，何止没有改变，更加变本加厉了。反正对保全自己和家人，我是不抱任何希望了。王进回应了野生国师金灿荣说，中国这些雕盘专家实在太有创意跟幽默感了，无雕盘吹完换这家伙吹，要麦卡锡的专机降落在厦门机场，下一位换谁吹，下次的内容应该是把拜登的空军一号迫降到新疆集中营了吧。 Stan Lee 回应了人民不消费说，居民不消费，银行就用各种方式，例如存款被工作人员私自转走或无原因消零等方式。鬼畜何真也讽刺地提出了不消费的解决方式，说只要喊出消费爱国运动，消费就是恢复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人矿们就会响应运动。至于人矿们是否会债台高筑，那是人矿们自己的事儿。节目最后咱们来看几个荒诞视频。自由亚洲粤语发推说，2月3日，河北保定蠡县北宗，救护员搬运车祸伤者时，锅铲担架突然损毁，对伤者造成二次伤害。这位推特网友说，中共土匪祸害百姓乡里。拍下来没有？拍下来没有？拍了。最后，李老师说，重感情。河南周口某高中文理分班前，学生集体磕头跪谢班主任。大家特别的不舍，突然就有学生说，老师我给您磕个头吧，还没等我反应过来，就有了视频中几个男生磕头的一幕，真的是受宠若惊，眼泪都流出来了，给他们深深的鞠了一躬，每人发了一个小红包，感觉平时付出再多的辛劳都是值得的。一位推特网友回应说，泪目，50年前用铜头武装带把老师打得跪地磕头，现在跪地磕头谢师恩，可以不用那么极端吧。另一位网友说，一份职业而已，但它戕害了孩子心灵，因为传统文化和党文化同样邪性，都是专制的灵魂和帮凶。其实传统文化有好有坏，不能一棒打死，不过小时候跪老师，长大了就可能跪官员。大家说还有哪些传统文化让你们觉得不喜欢，请在评论区里留言。美国热搜建立了一个 Telegram 的电报群，名字叫美国热搜网友爆料交流群，我们把加入该群的 link 放到了描述区里和置顶留言中，欢迎各位观众朋友们加入，给我们爆料你们身边的新闻。今天的美国热搜就到此为止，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节目，记得点赞和关注我们，如果大家有任何有趣的话题，可以在评论区里跟我们分享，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